90后在农村老家溜乡卖货，看看一下午能卖多少钱。昨天做的饺子也发酵好了，今天的糖糕多炸一点。夏天豌豆凉粉也比较好卖，把饺子都盖上锅盖。现在出发。油条开了。刚来到这边，看见阿姨在向我挥手。饺子，这油条是吧？哦，5块钱的，好。看了阿姨的手势，是要5块钱的米饺子。哦，5块4，5块钱。要这油条，啊，也要5块钱的。阿姨手指了一下油条，也要了5块钱的。这是今天的第一单生意，卖了10块钱。你送2个糖糕吃，领着吧，正好哈。手擀面。大姐，你要的啥？饺子。饺子。好。还拿手刀子，你对着钱刀子。给钱也管，没事。是要米的，是要麦人的？两样都要的。一人给你差一点吧。要几块钱的？好嘞。刚走过第一个巷子，听到后面的大娘在喊我要了5块钱的米饺子和麦人饺子掺在一起。哦，5块6，给5块钱。好。哎，好，没事。现金零钱够，零钱也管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好。好，好，慢点啊。慢。这糖糕不是吗？5块钱的。好。来到这边的村庄，阿姨要了5块钱的糖糕和5块钱的油条。我转一下。再5块钱一条。马上再说。这个看。行，给你10块钱。好，走了。我这买东西来挣钱来，走了。对，没事。谁吃油条？油条、饺子都有。好，2份也有，这几块钱糖糕？这2块钱。好嘞，零钱一个3个。你看谢谢。不用谢。让我吃5块钱饺子。糖糕装好之后，大姐要切一点凉粉，晚上来煎着吃。这5块钱对。4块钱。要米的，要麦人的。好的。大姐又要了5块钱的米饺子，这一单加在一起一共卖了11块钱。好，5块4也就5块钱。5块4块9块11块钱。好，好了。阿姨，你要点啥？粽子，那个粽子。粥吗？是挂米糕的了。对，米糕的粥啥？那就广东米糕的吧。上午买2个。2个。好。4块钱。好了。OK。路过这边，看到巷子里的阿姨向我走了过来，要买一点凉粉。这几块钱的？这2块钱。好，乖，要多少钱的？阿姨要了2块钱的，送凉粉条一下。有。没有啦，我卖完了。我卖凉粉，我卖油条呀。凉粉调好之后，阿姨又要了3块钱的油条。5块钱。好，走了。
2块钱卖完了，油条卖完了，我还有啥东西吃啊？就准备往前面走呢，住在对面的大叔走了出来，要了2块钱的糖糕。一个是，坐，他拿了一块来，来这坐，别赶紧让哥，3块1拿一个。我的手机都能收着。对，能收着。嗯。咱这要糖糕是吧？说他有啥的？你看他这。这小孩记得给哪天给他整的，给他才给他吃，哪记得给他。天气的。哪糖给他哪糖给他。我这小气。哎呦，谢谢你呀吧。不用谢，是吧？还有一个要点。上去了。这油条啊。还有油条没做的。有2份。脏死。这个不。这5块钱嘛。这个射手的拿的月饼。这里呢？那你看咋？你拿钱吗？呀，你看这是我的半天，完了。你收点2份。阿姨收了2块钱的凉粉，又要了5块钱的油条。2份。油条、糖糕。来，给要点油条。好，给他收着了，走了哈。啊。好嘞，好。刚来到这边的村庄对面的阿姨喊我要买点饺子，阿姨要了5块钱的卖人饺子。最后2个了，先给1个吧。别吃了哈。给你1个。啊，这完最后2个。没有了。这我的还没有了。油条要10块钱。哎，油条要10块钱。5块钱吧。饺子盛好之后，阿姨又要了5块钱的油条。外面的，那些好的没有，那要。好，正好。对对对。这也领了吧？ 3块钱。这3块钱油条。 3块钱饺子。那些饺子吃，那2块9是正好。 3块钱油条，2块钱饺子。好。大爷要了3块钱的油条和2块钱的卖人饺子。按着啊。这边阿姨也要了5块钱的油条。今天油条也快卖的差不多了。都看吧。把他要回来。他要那个糖糕，糖糕没有了。饺子。啊，那你叫了。有。啊。在哪什么台？哎。这长得像的很。要多少？要5块钱是吧？要米饺子。要米饺子。米的、美的都有。是要米的。好。来到这边，大姐也要了5块钱的米饺子。你领着，慢点啊。垫子衣服穿的都一样的。5块钱呢？往前面走了一点，大叔要了5块钱的馊凉粉调着吃。回去帮你算计。好香啊！这里面。这是饺子。饺子有吃啥呢？卖人的。这样。卖人那个是。不用谢。这可以。这个小碗，2块9。啊，有个好人也干。要点饺子。好，米这个这来。这多少钱呢？今天油条和饺子卖的都还不错。刚刚看到乡亲们都开始吃晚饭了，大家吃饭了就不好卖了，卖完这一单就可以回家了。感谢观看，下期见。